个水还量涨个币，涨个币我花了一桶。我长大了想在城里找一份工作，赚钱买个房子，然后把爸爸妈妈都接过去。爸爸说老房子半年后就能盖好了，快到春节的时候我们全家就能搬进去住了。长大了我也要当兵，加入体全师，帮助别人。希望哥哥能考上个，今年能考上个好大学。喜欢我哥哥画的是张大海，我长大了以后要去大海。